老夫伺候一分耕耘，如此也好。闲谈物事，老夫且得专心农活。道祖慈悲，好汉炼丹如炼心，急不得。
Oh!
这心思又劳小侄救命了。老猪吃素，想必里面也不是阿杂。你莫嫌，好在你把这东西取回来，不算太亏。现在师兄的金甲都攒齐了，该去那水帘洞里坐坐来。你随我来。